周总啊，作画呢？是啊，这里面有三颗瓜子是我画的，你要是能找得出来，我今天就把合同签了。哎，好嘞好嘞好嘞。你这画的也太逼真了，想不到周总还有这才艺呢，一定是这个，肯定是这一颗了。还有一次机会哦，一定是这颗了。还是让我来吧。哎，我的皮筋呢？在我这里啊，你看。我只要轻轻这样一拍，就能把它捆上去，你信不信？信，我才不信呢！哎，你要是能弄上去，这捆给你了。好，你看好啦，三、二、一，一。